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俄罗斯去年2月底全面入侵乌克兰之后呢，战争已经持续超过1年3个月了。但这近几个月来焦点慢慢集中在乌东前线城市巴赫姆特。为了争夺巴赫姆特，俄军和乌军都消耗了大量资源，也承受数以万计的死伤，仿佛赢了巴赫姆特就可以赢得这场战争。因此，5月21号，俄国正式宣称攻下巴赫姆特的时候，引发了全球关注。И начинаем с оперативных данных из Артемовска. В результате наступательных действий штурмовых отрядов при поддержке артиллерии и авиации южной группировки войск город полностью перешел под контроль российских сил. 不过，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随即出面表示，巴赫姆特还没被俄国占领。这座城市到底被谁控制，顿时成为了罗生门。可是呢，我们退一步来看，巴赫姆特在战争前其实是一座默默无名的城市，也没有什么太关键的战略价值，也就更让人好奇巴赫姆特的意义是什么？为什么双方要在这里拼死血战呢？乌克兰东部的巴赫姆特位在首都基辅东南方600多公里，距离自行宣布独立建国的乌东省份卢甘斯克只有10几公里的距离。这里原本是一座7万人口的工业小城，盛产盐和石膏，当地的葡萄酒也还算有名。然而，从2022年下半年起，俄军以及替俄国作战的瓦格纳佣兵集团开始对这一座小城发起猛攻，而乌军也顽强抵抗。历经几个月的战火肆虐，还有巷战攻防，市长说这座城市已经宛若废墟，没水、没电，每座建筑物都留下伤痕，居民也几乎全数撤离。但为什么是巴赫姆特？一名军事学者说，这一座城不是什么交通枢纽，也没有跟战争相关的产业，实在太奇怪了。Because Bakhmut is of no strategic importance. It doesn't make anything. There's no war industry there. There's no raw materials there that are desperately needed for the Ukrainian war effort. There are no people there. Almost everybody has left. I mean, it's basically just empty buildings. 这场巴赫姆特争夺战的死伤数字已经远远超过其他战场。综合乌克兰方的说法，从2022年8月到2023年5月，俄国阵营的所有部队在这里最多有4万多人死亡，而俄国国防部则宣称可能有高达2万名乌克兰的官兵在巴赫姆特附近阵亡。美国国防部则是估计，光是最近5个月，俄方就有大约8万人受伤，2万人死亡。But just since December, we estimate that Russia has suffered more than 100,000 casualties, including over 20,000 killed in action, nearly half of whom were Wagner soldiers, the majority of whom were Russian convicts that were thrown into combat in Bakhmut. 如果不是为了战略价值，俄国为什么非拿下巴赫姆特不可？乌克兰智库安全与合作中心主任库然认为，巴赫姆特象征俄国急需的一场胜利，因为俄国从2022年夏天之后就几乎没有在东部战线取得任何进展，战争陷入牛步化。因此，巴赫姆特虽然没那么重要，但如果能够打下来，至少能给国内一个交代。换句话说，政治意义大于战略意义。在此同时，库然也指出，作为俄国在巴赫姆特主力部队的瓦格纳佣兵集团创办人普利戈任，为了证明瓦格纳比俄国政府军更强大，也赌上自己的成败，把巴赫姆特视为势在必得目标。如果无法在这里获胜，瓦格纳在国内的政治影响力将会大大衰退，输给跟他水火不容的俄国国防部长肖伊古。学者指出，反过来说，其实乌克兰也不必死守巴赫姆特，但或许就是抓住俄军非赢不可的心态，选择尽量死守，希望消耗俄军资源和人力。根据北约的估计，俄乌在这里作战的交换率大约是5:1，也就是俄军每杀死1名乌军士兵，自己就得折损5个人。So the Russians were taking it not so much to damage Ukraine, not to sort of damage Ukraine as a fighting force, but actually for their own domestic political needs or political effects. But therefore, the Ukrainians, I think, understood that, and they understood that the Russians were going to expend enormous resources to take Bakhmut for these political reasons.
And the Ukrainians decided, therefore, to fight for the city because knowing the Russians felt they had to take it. 2022年12月，泽伦斯基亲自造访位在前线的巴赫姆特，为前线士兵和居民加油打气，强调守住这里就是守住整个东部战线，也让这座小城获得前所未有的关注。死守巴赫姆特就此成为团结乌克兰全国的口号，象征乌克兰以少打多，抵抗入侵者的决心。就这样，巴赫姆特从一个没有战略价值的工业小城，变成了俄乌战争的关键战场。Дороговартісна ця війна для історії нашої держави, але тим не менш люди міцні, захищаються міцно, стоять і розуміють, що вони фортеця для того, щоб Україна готувалась до деокупації всіх територій. 如今巴赫姆特摇摇欲坠，似乎随时都可能落入俄国手中。那乌克兰应该怎么办呢？不少专家认为，利用这个战场来消耗俄军人力、物力和士气的想法固然很聪明，但最好见好就收，适时撤退，保留实力，不要让巴赫姆特成为乌克兰的史达林格勒。The as yet unfinished story of Stalingrad epitomizes the inflexible will of the Soviet people. 史达林格勒之战呢，是2次大战的重要转捩点。当时进攻苏联的纳粹德国想要一口气拿下这座城市，于是投入大量军力，却遭遇顽强抵抗，最后即使损失惨重，也不肯撤退，而到弹尽援绝，只能投降的地步。而且呢，整个东线的战况就此逆转，苏联反而取得主导权，直到纳粹灭亡为止。华府智库 CNA 的俄国专家考夫曼表示，乌克兰正在努力争取更多西方军援，以便在夏天发动一波大反攻。如果在巴赫姆特损失太多资源和有经验的老兵，反而是得不偿失。其他专家也指出，如果巴赫姆特失守，乌军只要退守附近的城镇，依然有不少易守难攻的据点，对整体的战局其实不会有太多的冲击。换句话说，如果从巴赫姆特撤退，固然会打击士气和民心，但如果对之后的夏季反攻有帮助，那并不是太惨重的代价。反过来说，对俄国而言，拿下巴赫姆特可能也只不过是赢了面子而已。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集有人留言问，尹锡悦上台后跟美国越靠越近，中韩关系越来越紧张，中国却在这个时间点似乎放宽了限韩令，韩国艺人可以慢慢在中国的电视节目或娱乐活动进行演出，主流媒体的综艺节目也不再忌讳播出韩文，要怎么解释这种现象呢？这个问题蛮好玩的，我其实没有注意到限韩令似乎有解除迹象。当初是2016年啦，南韩同意部署萨德反导弹系统，然后北京当局就非常的愤怒，因为他们认为名义上是防御北韩飞弹的萨德，实际上也可能被用来对付中国，于是就颁布限韩令，然后中国民间也出现一波抵制韩国商店的风潮。那为什么在7年后的现在好像解禁了？其实这个时机点我真的是不太确定为什么。不过呢，南韩媒体朝鲜日报今年2月有做过一篇蛮详细的报道，这篇报道分析当初南韩游戏和娱乐公司被迫退出中国市场之后呢，股价是一度大跌，但后来娱乐公司度过危机，反而把韩流进一步推向东南亚、北美、欧洲等其他市场，达到全球化。不论是防弹少年团啊，或寄生上流啊，都是很成功的案例。那现在的南韩文化出口总额反而比当初还要高1倍以上。那在观光方面呢，一度不去韩国的中国客，其实这几年也已经恢复了，尤其是散客也早已超越2017年的水准。那讽刺的是，中国国内对南韩流行文化的好感度这几年其实是不减反增，比当年高了快1倍。那换句话说呢，限韩令似乎没有惩罚到韩国，反而是惩罚到中国的粉丝。不过当然也要强调啦，就是中国当局是从来没有白纸黑字的颁布限韩令，当然就不需要公开解除。所以到底是松绑了没？有没有可能在反悔呢？随时可能会有变化。总之呢，如果对今天影片任何想法或其他问题，请在留言加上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复哦。那影片最后呢，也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希望大家可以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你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